手动修正，手动修正三个颜色，误差在一毫米以内。然后它自动，老师。刚才那个界面怎么进的？工作页面里面。工作界面里面。套色设定里面。现在是第二组、第三组啊，它的自动。然后的话，如果有偏差值的话，就是修正这里。能再往后去一点。第三组，刚才往后面输了多少？刚才应该是有偏差在里面，刚才扑到0.3，还要过去吗？现在是往后退，往后退是吧？你正数是往前面走吗？不用按箭头了吗？按箭头也可以，按箭头也可以。箭头分左右，再不用讲，他应该也清楚了。谁要箭头啊？他24，这个往后面负0.2。你不先看第二组吗？过来了是吧？过来了没有？他看那个实际的横多少个数字？数据0.3。再清晰一点呢？啊，可以了是吧？那你还是过来。速度太慢了，速度太慢了，加点速度。加点速度，加速是吧？你这不动。加速。太快了。三十就好了。快了。30。啊。自动跟踪，这就是自动套色，要不要刻意把它打偏，然后试一下？不要打偏，还没套准。好，套准了。现在是属于这两个状态是在自动的。这是自动模式呢。这两个是自动的，现在是第二次和第三次是自动模式。如果有偏差的话，就要修正。